朋友们，我是湖南省石门县县长郭碧勋。在新春佳节到来之际，我代表64万石门人民给大家拜年了。今天跟我一起拜年的还有人见人爱、享誉三湘的生态有机茶石门迎风茶。石门迎风是石门茶叶公共品牌，拥有绿茶、红茶、黑茶和残茶系列，其中留底茶早在宋代就被列为贡品。石门迎风茶生于湖南之巅，长于云雾之间，产于清明之前，出于匠心之手，品质极优，口味极佳，是湖南十大名茶、中国地理标志保护产品，曾获意大利米兰食博中国名茶金奖。值此新春佳节，我和石门迎风茶一起祝海内外朋友新春快乐，吉祥如意。